12月18号23时59分，6.2级地震突袭甘肃省临夏州积石山县。地震发生后，积石山县大河家镇的受灾群众安置点设置了野外流动医院。甘肃省人民医院35名医护人员在这里开展巡诊工作。一次一包1340哦。积石山县县城海拔2300米左右，过去3年，这里12月下旬平均气温为零下7.6摄氏度。地震发生后的3天里，积石山县最低气温一度达到零下14摄氏度。持续的低温让不少受灾群众出现了咳嗽、发烧等症状。这是感冒吗？我还可以，就是家里老人孩子。你得给我们说个。老人嘛，就是发不出声音，那嗓子直接哑掉了呗。小孩也有。小孩多大的小孩？1岁半、2岁半。有没有发烧？发烧没发烧，有鼻涕。8到10人共用一个帐篷的情况。那么这种密集的环境下，如果有感冒、发烧，这种存在的话，那么会存在交叉感染的这种情况。国家紧急医学救援队在大河家镇大寺广场临时安置点搭建了数顶流动医院帐篷，不间断地为前来问诊的受灾群众进行初步诊疗、配药。然而，野外流动医院医疗条件非常有限。说他小孩怎么了？他就是哭的话就哭不出来呗，就是嗓子嘶哑这很。测个体温啊，你把他抱上哄一哄了吧。擦一下，宝贝，宝贝，我们擦一下。哦，一个吧，你在这稍微等一下，我们找那个120把你转到县院去，咱们再进一步的去看一下。这名仅6个月大的男婴已经咳嗽3天，出现发烧症状后紧急前来就医。医生接诊时，患儿已经声音嘶哑、呼吸急促，家属十分着急。对患儿进行检查后，医生立刻做出转运决定。27公里，21分钟，他们在与时间赛跑。昨天是什么水？声音哑这个，那就急性肺炎啊，急性肺炎。直接嗓子哑掉。这是只要跟你说啊，就是急性肺炎，你放心啊。我们这根据化石的要测试。完全放心啊，完全放心。谢谢。3年报警了啊，我们这个急性肺炎，我们每年的抢救的人数特别多，并且这经验都特别充足的什么啊。现在我们的护士人员赶紧就给入化治疗啊。急性肺炎就是危害特别大，就是容易引起后根阻，后根阻最严重后就是鼻子吸不了气嘛，导致就小孩就吸不了气，导致就呼吸困难。现在我们经过初步治疗之后，小儿呼吸就有所平稳啊。不到1个小时就到医院了，差不多危险解除了，我也就安心了。地震发生后，各方医疗力量汇聚在这里，协助当地展开受灾群众的医疗救治。我们带回来的是2台呼吸机，2台除颤仪。24岁的马玉红是积石山县中西医结合医院的一名护士。地震发生时，他正在医院值班，随后第一时间投入到了医院的救治工作中。我记得比较清楚的时候，就是有一个3岁大的小孩，就是已经没有呼吸了。咱们那边做的是人工呼吸、心脏循环按压，就做了好多分钟，半个小时已经过了，差不多有2个小时了吧。家属还是不放弃，就是不死心。那一夜就是感觉就是所有人都在撕心裂肺的那种，就是当时还是觉得挺无助的。地震发生以来，马玉红一直坚守在一线，接收药物、分发物资、转运病人，一直没有回家，只能在工作间隙通过电话和家人互报平安。好热的呢，俺累不好，俺这回整什么的事，忙的事。地震发生
到半个小时左右吧，我一直给他打电话，最后是打通了，他立马就挂了。他说他们那边就是伤员就比较多嘛，往医院都冲的都比较乱，他说先挂了，就这样。爷爷还就常年就是心脏也不好，基础病也比较多，就是可能会行动上面稍微迟缓一点。在地震发生的时候，我就真怕他一下子就没了。我觉得我再也看不到他了。地震使人民群众的生命财产蒙受损失，同时也对他们的心灵造成了伤害。震后重建家园是抚平他们内心伤痛的第一步。天水消防救援支队在大河家镇大河村排查危房隐患时，消防人员就帮助一名求助群众顺利找到房屋内被埋的现金。为改善安置点村民的居住条件，500套集装箱彩钢板房被紧急调配送往大河家镇，正在抓紧安装。小孩他在外面那个不抗冷，还有老人有炉子了，热多了。12月22号，在大河村安置点，2位小学生带着记者穿过他们平时上学的小路，想回学校看看。路过班主任家门口的时候，他们看见墙上贴着4个大字：看，不读。去学校的路上，有许多处房屋都被刷上了大大的V字。就在这儿，这就是我们的学校。可以清晰地看到，校门上有几处明显的裂缝，墙皮摇摇欲坠。地震发生后，这里的700多名学生被分散在各个临时安置点，他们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回到校园。像我们大河街这边，它属于这次地震的那个重灾区，教学楼里面。那天是地震局的，他们都过来检验过了嘛，评估组的也过来了，他们的建议还是拉上警戒线索。可能是过2天我们就要进行那个线上授课吧。地震来临时正值深夜，许多孩子的课本、文具都被埋在坍塌的房屋下。苏磊的父亲告诉记者，平时活泼爱笑的儿子在地震中受到了很大的惊吓，前一天晚上甚至从睡梦中哭醒。早见复课最好，越早越好。事实上，地震发生后，救援部队已经在苏磊家附近的安置点搭建了一所临时学校，在游戏和互动中，让孩子们能够暂时放松心情，重新建立信心。寒冷的天气，大量受损的房屋，需要妥善安置的群众，等待重建的乡村。地震过后，还有很多的困难需要我们一个一个去面对。鲸豚搁浅死亡，谁是元凶？对话纪录片《一路前行》幕后的海洋守护者，1/7正在播出。由于一直受伤的海豚打了求助电话了，好惨哦！身上全是伤。这种搁浅的都是有问题的。现在营养不良应该是不能进食，身体很虚弱，身体上有严重外伤，有螺旋桨被这个打伤的痕迹，身体都凹下去，两边肌肉都萎缩了，肯定身体已经很虚弱了，现在脱水也很严重。现在是想要转运一头海豚，然后我们现场呢没有什么其他的车，就想借用你那个。对，我们在海边。这是纪录片《一路前行》摄制组记录到的一次海豚救援。2023年7月13号中午，有游客在海南万宁一处海域发现一只搁浅的海豚。接到求助电话后，蓝丝带海洋保护协会秘书长胡冰梅立即向海南省农业农村厅报备，并组织协会工作人员、救援队志愿者、保育中心的兽医开展救援。这已经是蒲冰梅今年救助的第3只鲸豚类动物了。前面打电话他来多远？未来路程就是18公里，也得20分钟。对。
因为救援途中需用海水为海豚保湿，可能造成货车箱体被腐蚀，因此大多数货车司机拒绝接单。在协调了近2个小时后，蒲冰梅终于找到了愿意接单的货车。试一试，来，我们一起抬一抬，试一试。咱们准备走吧。来了，男生下来帮忙抬。1、2、走，继续放，慢慢往上装。慢点。好 ，OK 了。好，出发。我们在路上其实一直都非常担心这个动物能否安全的抵达救助站，还好它真的还蛮坚强的。通过它的这个呼吸孔呼出的气体，我们能够明显的闻到就是有臭的味道，那也说明它的肠胃其实不是很好的。这是一头雌性糙齿海豚，因为在大花角搁浅被取名为花花。根据现场判断，救助人员怀疑它的胃内存在异物。抵达救助站后，兽医决定先对它进行胃镜检查。测个体温，366，体温正常。开始做了，只要打开口腔就可以了，不用特别使劲啊。进，慢点进。停，停，不动，往回来一点。这是个什么异物？再近一点，先不动啊，加紧。60、50、40，阻力又开始有阻力了，30。兽医取出了花花体内的部分异物。啊，这是那个啥浮漂。这个是植物，这个是塑料，它吃了以后，第一它消化不了，也可能造成中毒的问题。救治持续了大约1周，花花的状态一度让蒲冰梅和她的团队看到了希望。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也给他做了血检的，血检的指标其实显示还可以，也没有什么其他的大的问题，只是体内异物。但是7月19号下午，花花突然停止了呼吸，毫无征兆的死亡。内河国际上这种鲸豚救护成功的案例并不多，截止到现在，我参与了可能将近也100起的这样的一些鲸豚等水生野生动物的救助的一些行动了。当然很遗憾，成功的案例目前只有1例。为了能尽快找到花花的死因，经海南省农业农村厅批准，中国科学院深海科学与工程研究所、保育中心、蓝丝带海洋保护协会联合开展了解剖。瘦成那样了。前胃吗？前胃。前胃的话，那个白的是第一个胃。个什么东西啊？玩具的那个。对，玩具的头。经过解剖，人们在花花的胃内发现了大量异物，这些异物直接导致花花胃肠梗阻，这也是她死亡的主要原因。我们在2011年救助的海龟，它的体内都是3公斤的塑料垃圾。包装袋呀、塑料薄膜，最让我们没想到的就是这个口罩，保护我们的口罩竟然成了杀害他的一个凶器。最难过的一个案例应该是在今年2月份，也是同样在亚洲区的海滩边发现的一头竹乳抹香鲸，救治了大概28个小时以后，它不幸的离世。划开它的胃部了以后，就发现里面团了一坨这个塑料薄膜。还有一个一次性的塑料杯，整个身体的每个部位都有非常多的寄生虫。然后当它的羊水袋滑落的时候，我们猜测这到底是什么。然后把羊水袋撕破，看到那个宝宝的瞬间，现场所有的解剖的人员就没有声音了。海洋覆盖了地球超过70%的表面积，孕育着近1000万种海洋生物。从气候变化、过度捕捞到塑料污染，人类活动正以各种方式威胁着海洋的生态环境。在这些动物生存的这个环境里面，包括这个深远海的海上，我们都时常发现各种各样的垃圾，包括漂浮垃圾，包括海底
都可以看到成堆成片的塑料垃圾。当你看到这个场景的时候，真的会感觉到触目惊心。身处陆地，人类对于海洋的破坏呈现出旁观者的姿态，深信这个庞然大物能够以其强大的自净能力完成自愈，直到受伤的海洋生物用死亡的方式向人类敲响了警钟。我们日常生活中的任何一个不文明的或者不环保的行为，都可能成为杀死自然界当中这些生灵的一个凶器。像这次的花花，它体内的这3个塑料瓶盖，可能就是我们在城市当中喝完的一个饮料，瓶盖不慎的掉入到了这个地上，再随着雨水冲刷进入到这种海洋里。虽然大家都比较关注这些鲸类海洋哺乳动物，但是要提到怎么去保护它，要在哪里保护，往往就说不清楚，因为没有这些信息和数据。要对一个动物开展这个具体的保护行动，这个认识是非常重要的。缺乏认识，何谈保护？为了填补我国海域鲸类研究的空白，2012年，李松海放弃了海外优渥的科研和生活条件，回到三亚，完成他一直以来的梦想。因为我在国外的时候，我就跟我国外的同事就讨论的时候，我说我以后要回去，在南海开展这个鲸类的研究。我们这个所是2011年才开始筹建，所以我2012年就来了，我是我们所第一个科研人员。2019年以来，李松海带领他的团队先后6次在南海相应海域开展深潜和远海性鲸类科学考察。这片海域的海洋环境和鲸类情况正在被逐步认知。鲸类动物它们都是生态系统健康与否的指示性的生物。所谓指示性的生物，就是说，如果这些地方这些动物多的话，那表明这个地方的这个生态环境就比较健康比较好。如果逐渐变少的话，那表明我们这个健康这个生态系统健康状态就堪忧了。看亮，江苏，前面有动物。收到。上学组1定 A 组可以通知一下队员到船头看一下海豚。目前我们自己亲眼看见的已经有20多种鲸类动物。南海的这个物种多样性可能有30几种鲸类，占全世界现存鲸类超过1/3，而且经常可以看到这个母子对，也就是说大的成年的雌性带着刚刚出生的这个幼年个体。要这些鲸类动物的母子对的出现，往往表明这个地方就是它的一个固定的非常重要的这个繁育场。2019年的夏天，李松海第一次感受到公众对于救助海洋生物的巨大热情。超过80名专业潜水员报名，轮流值守24小时在水中帮助搁浅的短肢领航鲸萌鸭。救了70多个小时，3天3夜吧，好像。那几天我们都基本上白天黑夜都是在他旁边的，他呼吸，他在池子里面呼吸的那个声音都非常清楚，非常清脆的。突然之间他没有了，就一片寂静的感觉。最终，萌鸭还是没能存活。兽医给出的死因是刚生完宝宝，身体虚弱，且长时间未能正常进食。回想这一次失败的保护行动，李松海还是感受到了一些积极的信号。它的意义主要在于让更多的人参与，让更多的人通过这样的机会来了解、认识这些动物，要唤起这整个社会参与这些珍稀动物，然后这些珍稀动物所栖息的这个环境。小宝宝是第一次来海边，他很向往来海边，但是我们在海边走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还捡到了一个垃圾袋，对不对？然后我们就一起把它丢到了垃圾桶。其实刚才大家说的这些话，其实代表的是一种声音，但是这种声音恰恰是被社会所忽视的。人意识的、自我意识的转变，我觉得非常重要。我的宝贝儿，因为从小跟着我参与很多的各种活动，从小在他的心中埋下一颗环保的种子。因为救助海洋野生动物，卜冰梅有时会忙到半夜才回家。
即便如此，两个女儿还是成为了妈妈投身海洋环保事业最大的支持者。一些动物搁浅啊，他12点才回家，会害怕。那你跟他说过吗？说过，但是就是我和我妹妹就是紧紧的抱在一起，就是很温暖，就不害怕。他这个工作特别的好，他们单位就是创办一句话叫做保护海洋就是保护我们自己。我要跟我妈妈做一个就是一样的工作，一起保护海洋。如今蒲冰梅所在的蓝丝带海洋保护协会会定期去海滩捡拾垃圾，也进行了一些渔村改造的项目，还结合三亚市的禁塑令开展了一系列环保行动。他们正在补救我们已经造成的伤害。然而，弥补总是杯水车薪。未来，希望环保的种子生根发芽，人类能够与海洋生物和谐共处于这一唯一的蓝色星球。